寒食帖其二，北宋，苏轼。春江欲入户，雨势来不已。小屋如渔舟，蒙蒙水云里。空庖煮寒菜，破灶烧湿苇。哪知是寒食，但见屋闲止。君门深九重，坟墓在万里。野里枯途穷，死灰吹不起。寒食帖其二，北宋，蘇軾。春江欲入戶，雨勢來不已。小屋如漁舟，蒙蒙水雲裏。空庖煮寒菜，破灶燒濕葦。哪知是寒食，但見屋閒止。君門深九重，墳墓在萬里。也已哭途窮，死灰吹不起。